当我用放屁音效整蛊老公。老公，干啥？我今天有点不舒服，我先睡了啊。睡吧，你早点睡觉啊。睡吧，不用管我。好戏开场。我去，你干啥？怎么了？你搁被窝放屁呀？肚子有点疼，赶紧睡觉。哎呦我去，你不能把被掀开放吗？真不像话。我都差点睡着了，都让你给吓醒了。好啊好啊，你要烦死。我睡觉了啊。睡吧。我今天肚子有点疼，难受。哎呦我去，你在拉你啊？咋的了？我也，你要拉上厕所去，你别搁你拿床当厕所呢。不是，我今天肚子疼，这有点坏。你肚子疼也不能搁床上，你这是干啥你啊？哎呀，行，等会儿我一会儿上厕所。哎呦我，你这是要命！哎呀，好了，知道了，不放了，不行吗？我睡觉了，别说话了啊，我有点恶心难受。我都要恶心。哎，你赶紧去看你电话去。哎呦我去，你这嗓音真是！哎呀妈呀！哎呀，出来了！哎呀，我天！哎呦我能不能行了你啊？没憋住，肚子太疼了，快给我拿张纸擦擦。哎呀，我去！哎呀，你能不能行了你？你给我拿张纸擦一擦。哎呀妈，恶心死了！哎呀妈呀！这至于吗？没憋住吗？